丫鬟不小心踩到三小姐裙子，当她上前搀扶时，剑仙境发生异象，金光照亮他们，大臣们一脸懵逼。殿前十八人愣在了原地，一只凤凰从剑仙境飞出，这说明他们之间有一个人是凤凰之身。传说凤凰有毁天灭地的本领，就在刚刚，一名魏府的丫鬟为了让弟弟和母亲能过上好日子，她决定去剑仙境面前测试仙火，可遭到母亲的拒绝，因为母亲觉得她女儿是魏府的丫鬟，要想改变命运，就得嫁个有钱人，所以她把女儿的生辰八字改了，决定把女儿许配给春府。 而春府的公子竟然是个残疾，女儿只好逃之夭夭。刚好碰到府里的三小姐，三小姐得知丫鬟的遭遇后，便帮助丫鬟，和自己一起去测试仙果。殊不知，三小姐这一帮忙，丫鬟今后成为了她的情敌。随后，未知跟着三小姐马车去测仙果，突然一道金光飞来，瞬间化作一个人。此人是赤日神君偃月，一位小孩来到马车面前跪下，他向三小姐和四小姐要吃的，结果被管家推倒在地，心地好的未知看到后，连忙将小孩扶了起来，并给了点钱，让小孩去买点吃的。赤日神君看到了未知的真诚，而未知抬头看去， 竟然能看得见赤日神君，这时管家叫他，未知便离开了。很快测试仙骨开始了，第一批十八个人，剑仙境没有任何异常。当第二批上场时，这就发生开头那一幕，金光直接飞向天界，天界首领清幻用仙术为天帝挡住了这一击。 与此同时，魔界的华容重幻光芒，大尊知道凤凰在线世间，他决定要得到凤凰力量。天后使出地球法宝，他们在影像中看到凤凰从剑仙境中脱颖而出，而这十八个人之中，有一个人是凤凰之身。大臣们见剑仙境出神迹了，立即给他们十八人跪拜。这件事很快被人界皇帝得知，而眼下当务之急就是要找出真凤。可惜现在剑仙境已碎，国师建议应将这十八人都招进白鹿书院，再请一名高人细心教导，才能找出真凤。而在天界， 天帝教燕月下界务必找出凤凰，如果凤凰之力被魔界控制，那后果将会不堪设想。赤日神君为了找出凤凰真身，他来到蓬莱岛，用法术迷晕了蓬莱仙使，自己冒充蓬莱仙使，坐上白鹿书院的老师。而未知母亲得知女儿被白鹿书院选上了，她坚决不让女儿去。小女孩只要一生气，她旁边的树枝就会着火。母亲认为女儿是故意纵火，便狠狠教训一番，然后把她关进房间。只有爷爷知道，凤之身负凤凰血脉。 据说凤凰血脉有毁天灭地的本领，于是他送给孙女一串珠子，说有了这串珠子，凤之生气的时候就不会发生异火。岂料这件事很快被皇帝知晓，皇帝认为凤之天赋异火，导致天降旱情。为了故城能天降甘霖，皇帝下旨将故凤之祭天求雨。爷爷表面上只能接受旨意，背地里想带着凤之离开。可下人来报，他们家门口已经被灾民围了起来。爷爷只好带着凤之走后面，结果被将军当场抓获。爷爷为了家人不受牵连，他也只能束手就擒。接着主动带着凤之前往祭场。 可在出门之前，他取下凤之的手串，然后在孙女耳边说了一些关于异火控制的方法。祭奠场上，凤之被捆绑在火柴中央，他们往柴火上倒汽油，一旁的百姓都喊着要烧死凤之，因为他们觉得故城旱灾是凤之带来的。法师跳完祭奠舞后，将军下令让士兵点火，爷爷在一旁伤心不已。 可这群士兵怎会理会？就在士兵准备点火时，母亲吓得不敢看。只见凤芝的眼睛变色，旁边的四名士兵扔掉火把，他们当场烧死。一旁的将军和母亲都惊讶不已。将军再次下令，叫士兵点火烧死凤芝。突然，几支箭射了过来，将军在台上是一脸懵逼。爷爷知道是他儿子过来了，于是他拔出旁边士兵的剑，直接飞向自己孙女，砍断了凤芝身上的铁链，想和儿子里应外合救出凤芝。这时，凤芝的父亲杀了过来，此时两军对立，将军认为故事一族叛乱谋反，便叫弓箭手准备。 我只想救出女儿，绝无谋反之意。将军怎么信他？所有弓箭向他们射来，百姓趁乱逃离，母亲躲到了柱子旁。由于将军弓箭手勇猛，爷爷为了救孙女，倒在了凤芝面前。临死之前，他将一串珠子交给孙女，意思是让凤芝控制体内的异火。 交代完之后，就去领了盒饭。此时，将军派大量人马冲了过来。他父亲由于双手难敌四拳，最后被士兵无情杀害。凤芝看着父亲死在了自己面前，他生气的使出异能，母亲惊呆了。将军却高兴不已。一群士兵向他慢慢靠近。凤芝看着死去的父亲以及这些无情的士兵，他体内的洪荒之力爆发。 所有人都晕倒在了现场，母亲冲了过来，只能先把自己的女儿带走。可在逃难中，母亲发现她又怀孕了，凤芝想扶母亲，可遭到她的嫌弃，因为母亲觉得是凤芝害死了自己全家。晚上，女儿看到母亲没有盖毯子，便出于关心的帮母亲盖上。可最后却被母亲嫌弃的拉了下来。此后，凤芝和母亲的关系慢慢疏远。第二天一大早，他们逃难到都虞城。十年后， 凤芝为了母亲和弟弟能过上好日子，她做了尚书府的丫鬟。可母亲却不知足，她为了自己儿子能过人上人的生活，在凤芝年满16岁时，将她女儿许配给春府公子。而这家公子竟然是个残疾，粗使不堪的丫鬟，第一次测试仙骨就炸裂了剑仙境。一只凤凰从镜子内飞出，它拥有毁天灭天的威力，顿时惊动了天人魔妖四界。花容重幻光芒，天后施展法力，在地球镜子中看到，
这十八人之中有一个人是凤凰真身，人界皇帝将他们十八人收纳白鹿书院，丫鬟名为凤芝，从小一生气旁边就会着火，所以她异于常人，总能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魔界大尊想得到凤凰之力，便在白鹿书院使用秘法观察这十八人之中谁是凤凰血脉，结果被凤芝看到，还以为白鹿书院多厉害多神圣，结果还是妖精一大堆。而赤日神君的封印也被凤芝轻松化解，神君为了不让他人知道自己真实来意，师尊衣服洗干净了。此时神君很是郁闷，自己明明设了结界，他是如何进来的？凤芝准备离开时却被神君叫住，他询问凤芝是怎么进来的。 我敲门了。真是榆木脑袋。神君再次询问他，门口走进来的。算了，看来他是不知情。此时凤芝被吓得连连后退，当得知女孩的名字后，神君叫她把头抬起来，当她看到凤芝的容貌时，顿时看到了她未来发生的事情。神君一把抓住她的手，顺手的把凤芝拉到自己怀中，使用仙力测试了一下仙骨，发现她和凡人没啥两样，接着用力将她推倒在地。凤芝看着师尊帅气的脸庞，只能默默的离开了。此时魔界大尊的秘法进入了学子身上，只要学子走到哪里，大尊都能看到附近的情况。第二天，神君教大家练习瞬间移动，希望在他们十八人之中察觉到凤凰的血脉，可所有人都学会了瞬移，唯有凤芝啥啥也不会。其中最优秀的是魏府的三小姐，神君怀疑她就是凤凰之身。神君抓住三小姐的手臂，带着她消失在了空中。而大尊也看到了这一幕，他觉得三小姐就是凤凰。神君把三小姐带到鱼城，而神君带她来到这里的目的，看到黎民百姓苦难的情景，他想知道三小姐的感受。我因为世间凡俗所动。看来三小姐没有一颗菩萨心肠，神君只好让她瞬移到了书院，自己尾随其后。为了自己能尽早发现他们之中的凤凰血脉，他让所有人把瞬移术的心法和口诀抄一百遍。等师尊走后，四小姐却为难凤芝，叫她去把书院打扫干净，但她得罪不起魏家，也只能照做。第二天，凤芝受院长吩咐下山买笔墨纸砚，而三小姐由于喜欢上了神君，便主动帮她洗衣服，以此来接近神君。神君正在和天界统领讨论凤凰血脉，突然一个东西飞了过来，神君一眼就认出这是表妹的求救符。得到消息后，他立马闪现了过去。当表妹看到秀色可餐时，瞬间吓得就想逃离，可表妹的模样正点，老板娘决定让她做秀色可餐。表妹想逃离，结果被老板娘抓了起来，还好神君及时赶到，表妹跑到了她的身后。这表哥挺帅的嘛。单纯的神君有点把持不住，表妹把这件事交给他，自己麻溜的离开了。你表妹还欠我钱呢。欠多少？30两黄金。表妹真是闯祸精，由于天地规定不能用仙法变银子，否则会受到处罚。神君为了还清30两黄金，他只好和老板娘比大小，谁的点子小就胜出。老板娘摇出了3个1，他以为自己赢定了，可神君掀起盖子时却发现只有1点，为此神君胜出。可当神君出来时就被凤芝看见，他还偷偷看了一眼这是什么地方，神君顿时自己有点秀色可餐。凤芝尴尬地和神君打招呼，得知凤芝是出来买笔墨纸砚，而且还有院长同意单子。我也是出来买笔墨纸砚的。神君只好带着他来买笔墨纸砚，之后他在纸条上面写了一个凤字，凤芝从来没见过这么好看的字，便对神君一顿夸赞。此时两人四目相对，神君心跳加速，他仿佛再次看到了凤芝的未来，他不明白为何又看到了。正在纳闷时，凤芝将他叫醒，而国师在学子口中得知仙骨最佳的是魏府的魏灵月三小姐，由于她驾驭不了尚书府魏家，所以他决定推不成世子明朗一把，他叫学子继续观察，有情况随时汇报。这时大鱼国贵妃走了出来，一看他们两人的关系就不一般，一边神君和凤芝准备回书院，岂料在路上碰到了一个乞丐。说来也奇怪，他们谁都不乞讨，唯独围着男主女主转。我没有银子。你咋会没有银子？刚才花光了。原来是这样，机灵的乞丐连忙给凤芝跪下，他将乞丐扶起来，本该穷困潦倒的他只好给了乞丐2个铜板，岂料乞丐直接将凤芝手中的铜板全部抢走了。凤芝想都没想就追了过去，可凤芝在拍戏的横店发现乞丐抢他的钱是为了救自己娘亲，他求神君救救可怜乞丐的娘。他已经死了。凤芝看了一眼他们，此时他觉得神君太无情了。之后神君告诉凤芝，悲欢离合生老病死，这本就是人间，这是我见过最狠心的母亲，为了自己能过上好日子，竟要女儿嫁给残疾之人，而且还急促催办婚约，这可把亲家公高兴坏了。等母亲走后，府里的下人却告诉他，陈武少爷咽气。老爷吓得差点晕倒，之后有个神秘人给他支招，要凤芝和少爷冥婚，可老爷担心他们会报官，但神秘人告诉他，官府那边自己已经料理好了。凤芝跑到书院，叫明朗帮帮忙救救他。当明朗得知他要嫁给活死人后，父母之命，婚姻大事，媒妁之言，我一个外人也无能为力啊。没办法，凤芝只好将自己与他有婚约的事情说了出来，让
让他帮帮自己。可明朗只在乎三小姐，污蔑他不要乱讲话。四小姐气不过，直接给了他一巴掌。凤芝被他整得无话可说，而从小玩到大的明朗也不帮他。于是他求师尊，神君贵为神仙，但他也不能用仙法干涉人间的事情，否则就会遭到天地处罚。此时春府的下人来到凤芝家，不停地砸他们家的东西。母亲告诉他，自己也不知道凤芝现在在哪里。这时凤芝从白鹿学院回到家，春府下人准备将他弟弟拉去贩卖，凤芝赶紧上前阻止，结果当场被他们抓了起来。母亲知道他们春家公子已经过世了，便来到衙门报官，说他们春家要杀人，可神秘人与官府官官相护，官府为了抹掉此事，便将他们抓了起来。而在一片树林中，春家举行了冥婚仪式，下人端着春家公子灵位，而凤芝穿着嫁衣被捆绑在轿子。他眼见自己手中的绳子挣脱不开，便想起十年前，那时候爷爷准备带他去祭奠现场，爷爷取下了自己手中的手串。做你自己吧。凤芝准备做回自己，他弄断了爷爷送给自己的手串，随后驱使轿子上面着火。媒婆看到后，立即叫伙计们放下轿子，伙计们吓得不敢靠近，只有冷静的媒婆知道新娘子还在里面，便叫伙计们赶紧去救火。突然时间静止，他们瞬间定在了原地。你们的帅气老公闪亮登场，此人正是天界的赤日神君，也就是凤芝的师尊。说好了不插手人间之事，但为了自己未来的妻子，他也顾不了那么多。只见他将凤芝抱入怀中，然后轻轻地将她抱起，一个闪现离开了此地，现场顿时恢复正常。卑微的孔雀侍女还想当魔界凤凰，可就在接近花荣验明正身时，他的身体受到花荣排斥，不停地燃烧他的身体。下一秒，他亮出了自己的孔雀真身。魏灵月只不过是凤凰的侍女，一道激光波将三小姐从台上弹了下来。就在刚刚，真正的凤凰之身凤芝遭到黑衣人行刺，幸好狼族王子及时赶到，让这名刺客当场领了盒饭。神君听到动静，立马闪现到三小姐房间，发现不是他有危险，便又来到凤芝房间。神君看到刺客伤口，就知道是狼族王子所为。为了搞清楚事情真相，他施展法术将刺客救活。得知这件事是明城主指示，凤芝一下想到了他的母亲和弟弟有危险，于是神君带着凤凰闪现了过去。这边黑衣人正在对他们母子行凶，突然一道金光将他捆绑并拉倒在地。原来是神君带着凤芝赶到。神君在黑衣人口中得知他也是明城主指示的。这边明城主遭到小人暗算中了毒，当神君赶到后想用法术救明城主，最终是无力回天。明城主买凶杀人，畏罪自枪，我等奉旨缉拿相关人等。神君这才知道明城主是被人陷害的。可神君回到书院，发现他设置的结界有波动，来到房间发现魏灵月已经消失不见。院长告诉神君，魏灵月已经被皇帝招进了宫里，此时宫里的尸体琳琅满目，原来是魔界大尊赶到。等神君来到宫里，可为时已晚，魏灵月已经被魔界大尊带走。魔界大尊认定他就是自己姐姐凤凰，当他准备用花荣恢复凤凰真身时，却遭到花荣的排斥。原来魏灵月只不过是只卑微的孔雀，这让魔界大尊很是气愤，他当场将冒充凤凰的魏灵月抓回。我就是凤凰。孔雀的话让他很是气愤，他用魔功将假冒凤凰的孔雀击倒在地，然后让下人将他带走。随后大尊好好分析当时的情景，原来凤芝就是真正的凤凰。接着他为了好好教训这只孔雀，大尊用花荣吸孔雀的灵魂。这边神君来到魔界，他用法术开了一个缺口，此时孔雀正在承受钻心之痛。突然一道金光飞来，他的威力当场将魔族人击倒在地。原来是神君赶到，魏灵月被神君的魅力所折服，大尊想去抓捕孔雀，结果被神君击倒在地。等大尊缓过神，发现神君带着魏灵月离开了。此时大尊露出邪魅的笑容，原来他是大尊的助手。这边神君带着魏灵月回书院，可神君觉得不对劲，因为他的灵力被封了一半，却能轻松地将大尊击倒在地。具体是哪里不对劲他也不知道。他是官宦家的大小姐，只因身负异能，让他爷爷和父亲死在了祭奠现场。十年后他成了魏府的丫鬟，可曾经青梅竹马的未婚夫明朗却嫌弃他丫鬟的身份。这天明城主被小人害死，明朗当场被官府抓走。暗恋明朗的魏家四小姐以为这是自己丫鬟凤芝所为，四小姐很是气愤，她想打凤芝，结果被凤芝抓住了她的手。四小姐扯掉了凤芝手臂上的家传宝贝，四小姐这才知道这手链对她很重要，她奋力地将手链扔在地下。凤芝想去地下捡，结果四小姐在她身上泼了硫酸，然后上前一把掐住凤芝，他想让凤芝死在书院。突然凤芝眼睛变色，一股力量翱翔天空，直接将四小姐弹飞，他当场晕倒在地。而这种凤凰现世的迹象被身处魔界的神君看见，神君这才明白魏灵月根本就不是凤凰，于是扔下他闪现了过去。而孔雀魏灵月也想明白了，真正的凤凰其实是凤芝。凤芝拔起桌子上的小刀准备反击，可发现四小姐已经晕了，他刚想捡地下的手链，结果一只有力的手抓住了凤芝胳膊。原来是魔界大尊，他认定凤芝就是自己的姐姐，他施展法术修复凤芝伤口。这时四小姐醒来，大尊见四小姐欺负凤凰，便用法术将她变成了老太太。凤芝吓得一剑刺中大尊胸口，这着实把凤芝吓坏了，她只能逃跑，可体力不行，结果被大尊拦住。这时一名学子冲了过来，上来就想杀了魔界大尊，结果
他当场领了盒饭。院长带着学子赶到，凤芝看到后立马来到院长身边。院长想劝阻大尊，想要他放了凤芝，可大尊只想带着凤凰回去，让花荣恢复凤芝的记忆。学子们向大尊攻去，结果大尊用魔力将他们控制在了原地。凤芝想去救他们，结果被弹了回去。看来大尊是铁了心要带凤凰走，眼看院长和学子们命悬一线，凤芝叫大尊住手，自己愿意和他回去，魔界大尊才肯罢手。当他准备走向凤芝时，神君闪现到了大尊面前，两人同时飞向天空比试了一番。由于神君的灵力被天地封了一半，最终被大尊击伤，接着他从天而降，只见神君额头出现印记。大尊知道神君被人封了修为，赤霄剑需要灵力驾驭，神君现在根本就有心无力。随后大尊使出终极大招，想当场杀了神君。就在千钧一发之际，凤芝挡在了神君面前，亮出了自己凤凰真身，随后使出金光缠住受伤的神君，将他直接拉向天空离开了，留下大尊独自伤。接着欧亚赶到，他找到了凤芝，连忙将他叫醒。幸好神君也安然无事，眼下魔族的人马上就要追来了。欧亚变成巨大的野狼，神君和凤芝进入欧亚的身体，狼族王子一路奔跑，带着他们直接冲进了妖境中。而孔雀回到书院，想起自己当日获得考核第一成为凤凰，妹妹以他为榜样，父亲以他为自豪，可这终究是一场梦。一旁的学子责骂他为灵月假冒凤凰，这时他又想起魔界大尊说的话，这是一只低贱的孔雀。魏灵月很是气愤，他觉得无论是凤凰的荣耀还是神君的垂青，任何人都不能夺走。魔界大尊回到家，为了找到凤凰，他唤醒了魔界四大护法，让他们几人翻遍三界的每一寸土地，都要把凤凰找到。魏灵月为了凤凰荣耀，他找到国师，污蔑凤凰是不祥之物，自己作为孔雀之身，愿意和国师合作权倾朝野。魔界四大护法之一找到狐族王子，为了狐族王子能帮自己找到凤凰，他和王子玩了一夜的坤字写法。凤芝没有了手链的束缚，他很快就学会了瞬移术。随后凤芝在妖境街上散步，由于长相貌美，结果引起了妖族人的关注。凤芝被一群妖人围住，他们想和凤芝玩打扑克，突然一只手将他拦住，原来是神君。妖族人以为他也看上了凤芝，按照他们的规矩，他们必须打一架，谁胜出谁就可以将他带走。虽然神君有部分的修为被封，现在又受了重伤，但还是能勉强的将他们击退。当魔族人第二次找神君打架时，突然一道粉色光芒飞来，原来是狼族王子。这些小妖只能落荒而逃。魏灵月回到书院，他将书院的院规书籍全部烧毁，准备离开白鹿书院。这时院长走了进来，这爱恨嗔痴烧得掉吗？你不是院长？真是个聪明的丫头。大爷拿出一张皮面具放在一位老婆婆脸上，瞬间变成一位18岁少女，而做这一切都需要等价条件交换。我想要的已经拿到了。四小姐一脸懵逼，等他们回到家，父亲却不认识她。原来这一切都是三小姐魏灵月搞的鬼。你妹妹愿意吗？不用问她，竟将自己妹妹献给国师，而国师对三小姐的做法非常满意。这边凤芝正和神君谈心，突然大尊找到了这里，只因魔界四大护法迷惑了狐族王子，所以他将凤凰的行踪透露给了大尊。而大尊也想起了前世所发生的事情，原来上一世的神君是凤凰的爱人陈燕，这次大尊一定要夺回凤凰。但妖境形成了一个保护罩，神君带着凤凰准备离开，他想用保护罩拖住大尊，岂料大尊使出千击落，当场击中了神君。凤芝带着神君来到一片树林，结果神君却晕了过去。传而在大鱼国皇宫，国师将魏灵月带到皇帝面前，他告诉皇帝凤凰乃是魔族恶女，但他找到了孔雀将士，可以避邪恶掉阴影。国师向皇帝推荐魏灵月，可皇帝不相信魏灵月的实力，贵妃叫皇帝试试他的实力。只见三小姐施展瞬移术消失在空中，然后来到皇帝面前。魏灵月抓住皇帝的胳膊消失在空中，他将皇帝带到白鹿书院，恰巧看到这样的场景。都是那个天杀的凤凰，而这一切都是心生嫉妒的魏灵月事先弄好的，目的是让皇帝误解凤凰乃是不祥之人。看完这一切，魏灵月将皇帝带了回去。果然是福祸难断。山鸡见状，他向皇帝请缨，说自己能斩妖除魔，帮皇帝排忧解难。愚蠢的皇帝当场下旨，封魏灵月为大鱼国孔雀圣女，唯有孔雀庇佑，方能保江山社稷无忧，黎民百姓才能安稳。就这样，山鸡变成了孔雀，受到黎民百姓的跪拜。魏灵月坐在轿子里，风光地回到了魏府。另一边，凤凰将神君带到了人界和妖界的中间地带。这时沉睡一个月的神君醒来，他找到凤凰，得知神君没事后，你家木头醒来的模样比之前更俊了。就这样，他们俩在地界过上了好日子。而在天界，天帝坐在大厅中央，他患上了天人五衰，唯有凤凰血脉才能治疗天帝病情。天凤之在山里采药，一只渡鸦心脏病发作，凤之用凤凰之力为渡鸦疗伤，结果发现自己能听见他说的话。因为你是凤凰大人啊，只要你用心去听，就能听懂所有鸟儿的语言。原来是这样。晚上等神君睡着后，他写了一封家信，把信放在竹筒里，将信放在渡鸦的口中，让他把信带给自己的母亲。第二天，凤芝的弟弟正在包玉米，突
突然有一只渡鸦飞了过来，渡鸦将竹筒砸中弟弟的头，弟弟似乎明白了什么意思，便捡起地下的竹筒，才知道是姐姐给他母亲写的信。于是他大声喊着娘亲跑进了屋内，将娘亲拉到屋外，说那只渡鸦给姐姐送信。母亲见状赶紧捂住了弟弟的嘴巴，可凤芝的行踪还是被人知晓。神秘人看着渡鸦若有所思，之后他将此消息告诉给了山鸡。山鸡为了找到凤凰，他闪现了过去跟踪渡鸦。晚上渡鸦回到凤芝的住处，山鸡用法术将他击杀。早上凤芝出门，看到有个人躺在他家门口，走近一看，原来是魏家三小姐。于是凤芝将他带到屋内，而神君还在及时赶集，看到有人修复玉佩，他便借用工具想把凤芝的手链修好。此时山鸡醒了过来，为了凤芝能信任自己，他将渡鸦传的信交给了凤芝，然后向他撒谎，说他母亲和弟弟明日午时朝廷要将他们斩首。凤芝听后马上使用瞬移术闪现了过去，殊不知这一切都是山鸡设计的陷阱。之后他在桌上看到了木偶，山鸡知道神君也在这里。凤芝来到牢房，刚好碰到魏府的下人，他告诉凤芝，你母亲已经被押往东郊刑场。凤芝立马又闪现了过去，下人露出阴险的笑容，他来到牢房外，向天空发射了一枚信号弹。国师和山鸡都个怀鬼胎，山鸡利用国师尚未取得荣耀，而国师利用山鸡巩固自己在朝中的地位。等神君回到家，发现做饭的人变成了山鸡。山鸡为了得到神君的垂青，他告诉神君，凤芝回大鱼国给他弟弟过生日。神君知道凤芝贸然跑到人间一定有危险，他想过去营救。山鸡为了阻止神君过去，便一把抱住了他。神君一把将他的手拉开，未知他不想待在这人不人妖不妖的鬼地方，他想回到人间成为万众瞩目的凤凰，人人敬仰的圣女。神君知道凤芝才没有这么肤浅，他知道山鸡在说谎。突然神君身体的千机落发作，山鸡这才知道神君爱上了凤芝。既然这样，山鸡放弃了神君的垂帘，他告诉神君，此刻他早已经死了。山鸡这么做的目的是让神君不停想凤芝，加快千机落毒瘾发作。山鸡为了毒瘾能发作的快些，他继续告诉神君，他的心上人已经被我们骗到了宜都东郊刑场救他那将死的娘。神君想过去营救，可还是承受不住毒瘾发作，最终腾晕了过去。而山鸡放弃了神君这颗棋子，继续走他的荣耀之路。凤凰为救母亲一人来到刑场，岂料这是山鸡给他布置的陷阱，一刀刺中凤凰。官兵们见状用铁链牢牢锁住凤凰四肢，可他们低估了凤凰的实力。凤芝体年的凤凰血脉第二次大爆发，现在他的实力由于天界的仙刃，铁链在他身体上烧得通红。官兵们此时有点把持不住，凤芝使出凤凰之力将身体上的铁链挣脱掉，周边的士兵瞬间被他的力量所震飞。凤芝从天而降，他要杀了冒充自己母亲的人。这时敌人推出了无敌弓箭，国师带着他母亲赶到，以他母亲作为要挟，凤芝也只能束手就擒。他当场被国师抓获。牢房内，四小姐为了给明朗报仇，他用烙铁想毁掉凤芝的容貌，怎料凤芝是凤凰之身，烙铁一接近就熄灭了。没办法，四小姐只好拿凤芝母亲来开刀。这时明朗赶到，由于明朗被皇帝释放，暗恋他的四小姐高兴不已。明朗送四小姐一个手帕，利用美男计用手帕捂住了四小姐的口鼻。一群神秘人放出弓箭杀了周边的官兵，救出了凤芝一家。他们将凤芝一家带到客栈，明朗告诉母亲，他已经查清楚了顾家灭亡的真相，和自己父亲被人谋害的人都只不过是国师利用的棋子。晚上凤芝叫明朗把他母亲和弟弟带去顾城，自己要去先和神君会合，然后再会顾城与他们相聚。可来到家门口，神君却因千机落昏倒在地，他将神君抱在床上，然后细心照料。这时一只渡鸦飞了过来，他告诉凤芝，神君中了千机落，只要动情必死无疑，唯一可解之道便是由另一个痴情人在强烈痴绝的情绪之下心甘情愿献身，把他引到自己身上。只不过这千机落一生只可转移一次，一旦转移便终身再无回天之路。料理这些话之后，他就屁颠的离开了。这时神君醒了过来，凤芝想把神君身体上的千机落转移到自己身上，便对着神君的嘴巴啃了上去，紧接着神君的千机落跑到凤芝身上。第二天神君一醒来，发现自己体内的千机落没了，他却跑到了凤芝身上。神君看着凤芝痛苦的表情，他发誓一定去除凤芝体内的千机落。神君直接来到穆老住处，可穆老却不知去向，突然镜子里出现另一个自己。神君知道他就是穆老，神君想用自己最珍贵的东西和穆老交换，希望能保住凤凰的一条命。可穆老告诉他，凤凰的命自己无能为力。这时镜子里又出现他杀凤凰的场景。神君询问穆老，这梦境到底是什么？穆老告诉他，神仙无梦，这些都是他的宿命，每个人迟早都要面对，如果刻意逃避或者恐惧面对，这宿命会来得更快。此时神君是一脸懵逼，你明白你要的答案究竟在哪里，只是你不敢去面对。
撂下这些话，穆老又躲进了镜子里，留下神君一个人原地参悟宿命。凤凰之所以流下血泪，是因为他感受到了赤日神君的绝情，而这凤凰血泪一旦落下，那就意味失去了凤凰轮回的宿命。只因天帝开启同悲道，将赤日神君他娘和凤凰的宿命告诉了他。凤凰涅槃危害三界，并叫赤日神君一定要完成使命，为他娘亲七彩上仙复仇。神君来到人间，找到凤芝，将他带到妖精浪漫之地，用自己的仙力使凤芝当场睡着，然后召唤赤霄剑想斩杀凤芝。突然一道紫光为凤芝挡住了攻击，原来是欧亚赶到，只因他在魔界大尊那里得知生生世世都是神君要杀凤凰，岂料丧心病狂的神君叫欧亚不要插手。欧亚为了保护凤芝，他上前与神君打了起来，可终究实力还是太过悬殊，神君用赤霄剑将欧亚击倒在地。这时凤芝醒来，连忙将欧亚扶了起来。欧亚告诉凤芝，赤日的宿敌是凤凰，斩杀凤凰是他的使命。凤芝不相信颜月是这样的人，于是询问他，颜月你告诉我，这不是真的？这是真的。这话让凤芝伤心不已，赤日招出赤霄剑，然后操控赤霄剑斩杀凤凰。突然魔界大尊冲了出来，为凤凰挡住了这一击。只见神君加大力度，结果两人被弹出了几十米远。欧亚幻化出真身，与神君大战了几个回合，想拖住神君，让大尊赶紧带着凤芝离开这里。可他们刚一来魔界，欧亚就被神君打了下来。魔族人赶紧前去保护大尊，神君飞到他们中间，他与魔族人的一场大战就此展开。这时凤芝体内的千机落发作，他想起和神君在一起的美好时光，而这一切都是神君的虚情假意。他直接使用仙力飞向天空，魔族人的长矛向他攻去，而神君使用自己的绝招日冕之术，将长矛全部定在了原地。这时他想起穆老对自己说的话，他终于明白穆老的话。随后他用日冕之术将魔族人击倒。凤芝为了保护欧亚和大尊，他上前用凤凰之力挡住日冕之术。由于凤芝还没有完全觉醒，他们三人全被弹出了十米开外。丧心病狂的神君飞到凤凰面前，使出自己的终极大招，将所有的仙力凝聚在赤霄剑上，对凤凰发起最后一击。而凤凰在原地流下了血泪。随后他拿走了花容，向天地复命。而如今花容即将枯萎，代表着凤凰元神即将灭亡在无觉醒之力。天地用花容治好了自己的天人五衰。而凤芝在魔界中醒来，原来赤日神君不舍得对爱人下手，只是拿走了花容。赤日神君他有自己的身份和使命，不能有了自己的爱人而开心，也不能以自己的难过而难过，他只好以种地来隐藏自己的情绪，来打发时间，希望能忘掉凤芝。而大尊将凤芝带到他和神君的住处，凤芝想起了自己和神君的点点滴滴，现在想想真是可笑，这一切都是神君的虚情假意。凤芝使用凤凰之力烧掉这栋屋子，犹如烧掉了他和神君之间的感情。凤芝走出了这段感情，一切从头开始。凤芝在魔界醒来，想起赤日神君要杀自己，顿时千机落发作。而神君这么做的目的是想让凤芝忘记自己。大尊为了帮凤芝，他把凤芝带到照前生镜子旁，想让凤芝知道前世的神君有多可恶。只见大尊手轻轻一挥，他与神君的前世尽收眼底。前世的凤芝是元帅府的大小姐，名为司马望月，而神君是一个小兵陈岩。因司马望月从小酷爱武艺和兵法，而他哥哥却是个胆小怕死的阿斗。父亲为了保住他们元帅府的唯一血脉，便带着女儿代替哥哥随军参谋位置，随他来到孤城奋战。父亲一来就让女儿带五百新兵去孤城前十里设帐篷作为前哨营。曹将军的脸都拉到了地下，因为只有离敌人近才能立功章。这天望月带着新兵在孤城附近巡视，却在路上碰到了一群难民。可这里是两国交战的战场，他叫这些难民绕路而行，可这些难民的体力透支，绕路可谓是要了他们的命。他们便强行过去，突然混在百姓中的细作掏出小刀，一转眼的功夫重伤了望月。这时陈岩脚踩掉威亚飞了过来，及时干掉了这名刺客，然后护住望月。百姓都吓得落荒而逃，而其中还有不少刺客现出原形，想与他们大干一场。陈岩叫木参军带着新兵拖住敌人，他带着望月一路逃离了此地。晚上望月他不肯脱下衣服换药，是因为他不能暴露自己是女儿之身。幸好木参军及时摆平刺客赶回。望月叫陈岩先回去，让木参军帮自己换药。第二天望月找到陈岩，他怀疑陈岩的真实身份，陈岩只好老实交代，说自己自幼无父无母，后来村子里来了一群马贼，掳走了个家的年轻男子，逼着他们如何和敌人拼命。可当陈岩看到马贼为了半袋黄豆竟杀害了几名手无寸铁的村民，所以他逃了出来，跑到了魏仓当了新兵。望月相信陈岩说的话是真的，便谢谢他昨晚的救命之恩。之后陈岩要去巡哨，没想到望月也要跟着去。来到两军交战边境，突然他们发现有情况，原来是敌人在押送粮草。望月决定在月黑风高的晚上烧掉敌人的粮草。晚上他们终于知道敌人的聚合点，望月和陈岩准备过去一把火烧掉敌人粮草，岂料触碰到敌人设计的陷阱。等陈岩和望月缓过神，他们被敌人团团围住。陈岩似乎认识眼前的将军，眼见自己不是敌人的对手，陈岩只能束手就擒。新兵眼见不是敌人对手，他们准备回去搬救兵。之后他们被将军关进柴房。望月啊望月，真是偷鸡不成蚀把米，他是敌人的细作，陈岩将军是机密，放在石头底下。第二天他带着曹将军来到一片树林，想一举拿下黑风堡，可曹将军一路过来都没有敌人的布防兵马，他认为有诈，陈岩便推波助澜。如今箭在弦上，不能
再犹豫了。说的有道理，曹将军下令直接将黑风堡门口的官兵射杀，然后带着10000号人冲了进去。可刚到里面，陈岩一个人却溜了。当曹将军来到里面后，发现空无一人，他这才知道这里有埋伏。此时敌人的箭向他射来，曹将军真是防不胜防，四面八方的敌人冲出来与曹将军血战到底。不一会魏军只剩下几人，眼看曹将军就要命丧当场，敌人却攻击陈岩。陈岩不舍得伤害同僚，便用剑柄打他们，可敌人哪里知道陈岩是细作，便将陈岩砍伤。就在敌人就要杀了他时，突然天空出现无数颗烟雾弹，瞬间麻痹了敌人。原来是木参军和司马望月，他们带着1500号人救曹将军。眼看曹将军遭敌人强攻，司马望月使出辟邪剑法，将围攻曹将军的敌人干倒在地。听到望月的一声撤离，他们连忙退到望月旁边，接着撤离了黑风堡。随后他们挺着受伤的身躯安全回到军营。当父亲看到女儿后，心里很是开心，因为女儿带着1500号人救了曹将军。几日后，曹将军来到一家店铺买酒，他想把这坛好酒留在庆功宴上喝，殊不知他早就被敌人盯上。庆功宴上，曹将军给统帅敬酒，是不是敬错人了？曹将军立马秒懂，便向望月敬酒。木参军知道望月不胜酒力，便主动代替望月喝下了这杯酒。很快木参军毒性发作，他当场瘫倒在地。当统帅知道酒里有毒后，立马将曹将军抓了起来。经医生诊断，木参军中的是泾河术士调制的毒，所中之人若没有解药必死无疑。望月来到牢房，不停打着曹将军，想逼他拿出解药，可始终是一无所获。望月只能气愤地离开了。到了傍晚，一名官兵打开了牢房，给曹将军送饭菜。原来是殷克己，他混进牢房，想劝阻曹将军归降，要么就杀了曹将军，这样曹将军就永远洗不清背叛军队的骂名。他只好选择后者，骑着自己的大冤马逃出了孤城。陈岩叫属下立即将情况汇报给统帅，自己骑着马儿去追曹将军。当统帅得知曹将军已经逃离，便立即加派人手，务必要将曹将军抓回来。树林里，陈岩拦住了曹将军，两人在树林里大打出手，可曹将军根本就不是陈岩的对手。曹将军这才知道陈岩才是泾河军的细作。要死，我死在你这贱狗之手！曹将军戎马一生，就这样英勇的自尽了。之后陈岩故意放出风，说在曹将军衣服中搜到解药，木参军服下解药当场就醒了过来。统帅认为陈岩又立了奇功，便荣升他为前哨营的营长。而让望月不知道的是，陈岩官升的越快，他最后死的就有多惨。男人为了得到郡主欢心，竟带着郡主在沙漠中散步，突然一阵妖风吹过，马儿受惊逃离。陈岩只好撂下望月去追马儿，突然望月陷入了泥沙里。当陈岩往回看时，郡主已经陷了进去。陈岩二话不说，一个倒挂金钩将望月救了起来，而他自己却陷了进去。望月一把拉住陈岩的手，却被他一把撩开，自己从沙里陷了进去。这让望月郡主伤心不已，因为陈岩是为了救自己而死，殊不知这是陈岩为了得到他的欢心而用的计谋。很快父亲找到朕，看到自己的女儿。当统帅得知陈岩埋在了流沙坑里后，便叫士兵掘地三尺，也要把陈岩挖出来，可终究是徒劳无功。望月回到军营伤心不已。第二天早上，陈岩却自己跑了回来，郡主看到后感动不已，便一把抱住了陈岩。统帅念在陈岩对自己的女儿真心，便把女儿许配给了陈岩。随后他和师兄殷克己会面，得知陈岩要和望月三日后大婚，他决定在那天偷袭和陈岩里应外合，杀了望月父亲。可此时陈岩已经对望月产生了感情，他无法做一个无情无义之人。殷克己告诉陈岩，女人和恩义他只能选择一个。最终陈岩给他磕了一个响头，选择了司马望月。之后他带着望月逛街，给他买胭脂水粉，带着望月在许愿树许愿，还买了一只金簪作为定情信物。他们在出经济楼时，陈岩却看到自己的好兄弟殷克己被抓，此刻他的心里五味杂陈。之后他独自来到牢房，想把牢房中的好兄弟从这里救出去，可殷克己告诉他，如果自己的死能换来陈岩的醒悟，那自己也不算白死，叫陈岩回到该在的位置上，放下儿女私情，完成泾河军的任务。随后他们把敌人殷克己带到刑场，魏军准备用敌人的血来鼓舞自己的士气。统帅点了点头。当屠夫准备砍殷克己人头时，陈岩想起5年前村里的恶霸将他暴打了一顿，还把他的馒头踩脏，幸好他遇到自己的贵人殷克己。陈岩决定帮泾河军最后一次，而殷克己当场人头落地。第二天，士兵们给他们布置婚礼现场，随着士兵们红布射出，一对新人闪亮登场，他们向岳父大人行礼。随后陈岩拿出弓箭，一箭射中了彩头。晚上，就在士兵们喝得不醉不归时，敌人却攻了过来，他们杀了魏军的放哨兵，然后直接冲了进去。而在婚房里，新郎准备亲吻新娘，望月害羞地闭上了眼睛，陈岩却在中途使坏，他拿出10箱软骨散迷晕了望月郡主，却和禁军里应外合，杀了自己的老丈人司马将军。这个女人太可怜了，结婚当天丈夫亲手杀了她的父亲，恰巧这一幕被她看见。望月郡主怎么也想不到，痛爱自己的丈夫竟是这种人。父亲含着泪水离开了人世，也许验证了陈岩刚说的话，倘若我负了你，那你就亲手杀了我。此时陈岩眼神中充满杀气，只见他手起刀落，一剑一条命，丝毫不留一点情面。望月郡主蒙圈了，陈岩联合敌军将自己昔日好兄弟赶尽杀绝。望月落下悔恨泪水，直到从小玩到大的木参军为了救
他命悬一线时，望月郡主彻底激怒了，他体内爆发着金光，双眼赤红，整个人腾空飞起。他体内的凤凰之力觉醒，亮出一双翅膀，用体内的凤凰之力将这些敌军屠烧殆尽。第二天，望月被他父亲的部下当作妖怪给抓进了大牢。此时一团紫光飞了过来，顿时将官兵迷晕。当木参军看到紫光后，这团紫光却变成了一位老头，也将他迷晕在地。随后他闪现到牢房之中，他是魔界大尊，只见他用体内的魔力将望月唤醒。大尊告诉望月，他是魔族圣女，可望月根本就不在乎现在的身份，只在乎他父亲是否能救活。人死不能复生。大尊不想勉强圣女，便闪现离开了。这时他哥哥来到父亲棺材旁边假装哭泣，将军只是叫他节哀，哥哥便暴露了本性，他主动接管了帅印，随后来到牢房里看妹妹，说他妹妹是个妖怪，联合敌人细作害死了父亲，但自己不会去报仇，因为即使这样父亲也活不过来。这让望月很是生气，他体内凤凰之力再次爆发，当场将他哥哥吓得瘫倒在地。眼看铁链就要被望月烧断，哥哥只能逃之夭夭。之后哥哥为了证明自己和望月没有关系，便当着百姓的面用滴血认亲的方式证明了他们不是亲哥妹。原来哥哥为了和妹妹撇清关系，便向木参军撒谎，说只有望月和自己脱离关系才能保住望月的命，所以他叫木参军往水里加了白骨。妖女冒充司马家血脉，勾结你师害父帅，露出一迹象。木参军听后才知道哥哥骗了自己。这边陈岩上半生已经给泾河君报了恩，下半生他决定用来爱望月郡主。他打开了牢房，想把望月救出去，可望月看到陈岩就想杀了他，因为是陈岩杀了自己的父亲。此时他体内的凤凰之力爆发，直接将他击飞。突然陈岩却消失在了空中，原来是天界的将军救了他。等陈岩醒后，天界将军告诉陈岩，他是天界的赤日神君，被天帝派下来渡情劫，现在临时有变，天帝命他带陈岩回去，可陈岩懒得信他，天界将军只好抓着他的手送上了天界。随后他通过调养，赤日神君恢复了所有记忆。天帝召见他，说凤凰乃是三界之魔，现在血脉已经激发，下令赤日神君用他手中的赤霄剑斩杀凤凰。而哥哥将望月绑在刑场上，然后下令让士兵将望月乱箭射死。突然望月体内的凤凰之力爆发，所有剑被一股力量定在原地，接着掉落在地。哥哥和官兵们都惊呆了，而望月慢慢的飞向天空，瞬间变成一只火凤凰，他的力量将底下的官兵击倒在地。他来到父亲死的地方，这时魔界大尊来报说天界已经派天兵天将下来斩杀凤凰，为首的赤日神君正是陈岩。现在望月被仇恨冲昏了头脑，他来到天界与赤日神君见面，决定亲手给自己父亲报仇。望月郡主大婚，丈夫却杀了他父亲，他气得凤凰之力初次觉醒，屠烧了整个泾河军。哥哥却把他当成妖怪，当着百姓的面要将他乱箭射死。望月再次使出凤凰之力，变成一只凤凰翱翔天空，这是凤凰血脉第二次觉醒，如今他的仙力无人能敌。为了给父亲报仇，他带着魔界大尊与赤日神君展开厮杀，四人打得天昏地暗，最终他们二人互相被对方刺上了一剑。魔界大尊为了救望月，结果被天界将军一剑从天上打了下去。而由于赤日神君手中的赤霄剑是凤凰的克星，望月被赤日神君斩杀，最终消失在了空中，而凤凰的一丝魂魄掉入了人间。魔界大尊躺在木南身旁，如今他的寿命将至，大尊将自己毕生灵力给了木南，并告诉他凤凰乃是天上神兽，不死不灭，如今被赤日神君斩杀，要想救活望月必须找到花荣，因为那是凤凰的元神碎片，待凤凰重生血脉激发之后与之相融，凤凰便会再现世间，并把魔族大尊的位置传给了他，自己却消失在了空中。木南抓着大尊的衣服，他决定用自身的灵力找到花荣复活凤凰。而刚刚的一场大战，凤凰的火焰难以平息，还好雨神及时降下甘霖，可赤日神君被凤凰刺上了一剑，最后吐了一口番茄汁。晚上木南穿上魔界大尊的衣服，他利用灵力终于找到了花荣，剩下的只有找到凤凰转世才能让他的姐姐复活。天帝为了自己的儿子能潜心修炼，便给了他一颗丹药，表面上说帮他治疗伤口，实际上是让赤日神君忘记他和凤凰之间的事情。这天人间有一群小孩在玩耍，突然一个小孩坐在了地上，他在地上看见了一颗宝石，而这宝石正是赤日神君送给凤凰的定情之物。随着时光流逝，曾经的孤城如今改成了故城，也就是凤芝的家乡。凤芝看完这一切后才知道上一世赤日神君负了自己，而魔族大尊确实是自己的弟弟。山鸡为了变凤凰，他竟带着10万兵马要屠灭故城百姓，突然凤凰从天而降，你的人头我今天要定了，说罢便拿着宝剑攻向凤凰，而凤凰使用凤凰之力与山鸡打了起来，两人比拼灵力。凤凰本想饶了山鸡，岂料他肚子出现了毛病，当场灵力失控，结果被山鸡击倒在地。两名学子见状立马闪现到凤凰身边，然后带着凤凰逃离了城门口。山鸡见凤凰逃跑了，便带领10万兵马全军出击故城，明朗率领故城兵马用带火的弓箭抵御外敌，敌军瞬间损失惨重。而学子将凤凰带回了家，交给他母亲照顾，自己闪现到战场保家卫国。四小姐实力不及，
死在了不成战场。他唯一放心不下的就是自己深爱过的明朗。这时凤凰醒了过来，山鸡却来到他的院子里，弟弟将情况告诉给了母亲。当母亲来到门口查看时，却被山鸡用灵力将他们击倒在地。凤凰赶忙过来查看，发现是山鸡搞的鬼。母亲为了救自己女儿，他当场为凤凰挡住了攻击，死在了自家院子。凤凰由于不知道什么原因灵力失控，他当场黑化了。本是高高在上的凤凰，现如今他的凤凰火焰变成血色，他变成一只巨大的黑色凤凰，将山鸡击飞，然后烧了国师的整个十万兵马，连同顾城百姓一起遭殃。这毁天灭地的威力撼动天界，天帝这才知道他儿子没有杀凤凰，于是他收了儿子的赤霄剑，剥夺了赤日神君的神位，受99道天雷之刑。而大尊来到他们家，他连忙替凤凰诊断，不看不知道，一看就吓一跳，凤凰竟然怀上了赤日神君的宝宝，而凤凰的灵力会被腹中孩子渐渐吞噬。当院长看到凤凰后，发现这是入魔的征兆，于是他找到穆老，想用自己的生命来换凤凰的理智。穆老告诉他，院长本身就是善意的化身，只要他将自己化作一团善意精魄，再投入到凤凰的神魂里，那么院长的善念就会平息凤凰的恶念。院长为了天下太平，他牺牲了自己，平息了凤凰的恶念。随后大尊将凤凰带到魔界，每天不停给他灌输灵力，凤凰终于醒了过来。现在有个头痛的问题，凤凰肚子里面的胎儿会慢慢将它吞噬，现如今只有花荣才能救凤凰。于是他找到赤日神君，大尊将凤凰怀上宝宝的事情告诉了他，然后一把勒住赤日神君的脖子，并告诉他，凤芝现在同时拥有天界和凤凰两种血脉，马上就要堕入魔道，而他肚子里的宝宝同时拥有天人仙魔妖五种血脉，宝宝出生之日就是凤凰灭亡之时，如今能救他的只有花荣。撂下这些话，大尊便回去了。而天雷不停击打着赤日神君，但他已经感受不到疼了。原来最大的劲敌是天帝，他与凤凰齐天同寿，但导演只要他们一人永生，所以天帝得了天人五衰，他要儿子斩杀凤凰，最后儿子却爱上了他，天帝只好罢免了赤日神君的位置，让儿子遭受999道天雷。他将希望全部寄托在山鸡身上，把一万年的灵力输给山鸡，还将天界至高天雷法术一并交给了山鸡，并承诺山鸡只要杀了凤凰，就让山鸡做赤日神君的侧妃。当颜月在大尊口中得知凤凰怀上了他的宝宝，宝宝出生之时就是凤凰死亡之日，唯有花荣才能救他，颜月便在天界盗走了花荣。大尊用灵力帮凤凰吸收，颜月只能在一旁干看着。这时一道光飞进魔界，原来是山鸡，他来是拿花荣，魔界四大护法向他攻去，岂料山鸡现在已经今非昔比了。他快速召唤出山鸡羽毛，只需一招就把四大护法以及魔族侍卫全部打趴在地。此时欧亚在屋内听见了不对劲，山鸡化作一尘青烟进入魔界。这时大尊和颜月发现不对劲，下一秒山鸡就出现在他面前。神君告诉山鸡，这一切都是因他而起，想让山鸡悔改。我这是替天行道。说罢便使用灵力，在原地转了几圈后，一股强大的灵力攻向凤凰，不料被神君拦下，结果他被山鸡打退了数米远。这让颜月一脸懵逼，山鸡的灵力咋会这么精进？他见自己现在的法术只能和神君打个平手，便使出天帝交给他的仙法，他将两边的柱子稳稳地和自己一起起飞。颜月一眼就认出这是天界的天雷法术，看来山鸡是天帝派来的。山鸡利用法术驱使柱子向神君攻去，结果神君不敌山鸡，被天雷法术击倒在地。眼看凤凰就在眼前，山鸡准备杀了凤凰，拿回属于自己的爱、自己的荣耀以及自己的善良。颜月现在有心无力，他晕了过去。此时欧亚他们赶到，山鸡用法术向他们攻去，结果被天界东厨司命轻松拦下，随后闪现了过去，与山鸡进行一场恶战。三人发出重招，山鸡利用天地传给的灵力抵御，一时间四团光芒击在了一起，最终山鸡灵力强大，将他们三人全部击倒在地。山鸡趁机想一举拿下凤凰，大尊见状，他使出分身术来抵御山鸡的灵力，一边帮凤凰吸收花荣，这次他绝对不会让山鸡伤害凤凰。山鸡惊讶不已，东厨司命很担心大尊，山鸡慢慢抵御不住，而魔族大尊宁愿自爆自己的原始，也不愿山鸡伤害凤凰。山鸡烟消云散，欧亚和狐狸扶起颜月，东厨司命将大尊扶起，他的生命依然走到了尽头，可最终大尊还是没能救凤凰，现在只能看颜月了。为了凤凰能快速的吸收花荣，他将毕生的魔族灵力全部传给了颜月。这时颜月醒了过来，而大尊的生命已经走到了尽头，等待他的只有死亡。大尊为了救凤凰，他甘愿自爆元神送山鸡上路，然后将毕生灵力传给了赤日神君，让他魔族灵力帮助凤凰吸收花荣。做完这一切后，一儿将大尊带到了书房，他送给一儿一本魔界诗谱，让他以后不要误食魔界毒食物，然后向一儿表白了自己心意。可怜的大尊最后连一儿的脸还没摸到，自己却领了盒饭。而赤日神君用魔族灵力帮助凤凰彻底的将花荣吸收，欧亚和狐狸松了一口气。这时凤凰醒来，赤日神君告诉他，现在你就是真正的凤凰了。突然空中出现一道金光，直接将欧亚和狐狸击晕在地。颜月和花荣赶紧过去查看，原来是天帝赶到，他看出自己儿子竟然入魔了。今天我不光要斩杀魔凤，我还要替天界
清理门户。说罢便使用仙力将颜月吸到半空中，眼看颜月命悬一线，凤凰使用凤凰之力想解救自己老公，神君瞬间有了知觉。就这样，一个想杀自己儿子，一个想救自己老公，神君被悬在半空中7728分钟后，天帝使出洪荒之力，透过神君身体直接打向凤凰，而凤凰之力也将天帝击飞，三人同时定在半空中，天帝昏迷不醒。神君醒来看了一眼凤凰，最后他自己魔气入侵堕入魔道，凤凰怀着凤凰蛋一直沉睡。妖境里，欧亚将凤凰带到百花丛中，现在凤凰已没有了凤凰气息，凤芝也生出了凤凰蛋，可这凤凰蛋却一直都没有反应。天界，雨神炎洛继承了天帝的位置，天后成了尊天后，天帝一直沉睡不醒。30年后，凤凰终于在百花丛中醒来，当欧亚看后高兴不已，立马将凤凰带到孩子面前，看他的凤凰蛋，凤凰很感谢他们，如果没有欧亚他们，自己早就和孩子不在了。随后凤凰想使用灵力，可发现现在自己灵力尽失，凤凰询问欧亚，颜月现在在哪里，狐狸告诉他，颜月现在在魔族，可惜他失忆了。这时凤凰想起30年前颜月说的话，倘若我将你忘记了，那不是我的本意。原来颜月早就有预感自己会失忆，晚上他抱着凤凰蛋做了一个重大决定，凤凰要去魔族找颜月。第二天他给欧亚留下一封信，自己却离开了。而在故城内，曾经凤凰的弟弟如今是故城城主，百姓们都在吹嘘说自从城主接管故城，他们很多年没有了战士，这一切都被凤凰看在眼中。这时魏夜发现不对劲，扭头一看，他姐姐已经离开了。之后凤凰来看他的母亲，告诉他母亲魏夜现在是故城城主，是大禹下一任国师。当凤凰走后，魏夜来到母亲墓前，看到有人上香，他知道自己的姐姐回来了。而凤凰来到魔界，发现他被弱水结界挡住了。这时穆老赶到，他告诉凤凰天界已经下了封印，凭凤凰现在的肉眼凡胎，他是闯不过去的。只见穆老凭空变出一面镜子，里面赫然出现一位陌生女子，而镜子里面的女子和他动作都一样的。我能帮你，我要拿你的容颜与镜子里的这位女子交换。凤凰为了进入魔界找颜月，他当场同意了。于是穆老使用法术将她的容貌变成了镜中女子，然后给了她一张符，让她进入了魔界。女人一觉睡了30年，等未知醒来后，便扔下自己的凤凰蛋，留下一封辞别信给小狼狗，不顾一切的去魔界寻找丈夫，可发现魔界被弱水封印。幸好穆老身体里有院长的善念，他将未知变成另一位女子模样，给了一张符，让未知进入了魔界。可一来到魔界，他就遭到魔族人袭击，一道紫光及时将他击散，来人正是自己的替身阿牙。得知他现在是魔后，未知便将自己来魔界找丈夫的事情告诉了他。阿牙很同情未知的遭遇，便将他带到了自己住所。可当魔君来见魔后时，未知发现自己寻找的丈夫就是他。为了唤醒丈夫的记忆，他和魔君讲起他们之间的往事。丈夫名叫颜月，是天界神君，而自己是一个粗使不堪的丫鬟。就在受到同学排挤的时候，丈夫也不会因此同情我，而我一向很自卑，觉得丈夫冷落无情，但慢慢发现丈夫只是看上冷落无情，而内心其实无比柔软。每当遇到危险时候，丈夫总会帮自己解围，而在我自暴自弃的时候，是丈夫鼓励我前行。先前我误会丈夫冷酷无情，只不过是丈夫想给我一视同仁的那份尊重。渐渐的，我发现高高在上的他也有不可触碰的伤痛，我和丈夫都缺少家的温暖，所以我自卑，丈夫冷漠，不知不觉中我们互相依靠温暖彼此。可是好景不长，我们被迫分开，丈夫为了我违反家规，受到了999道天雷。可每当自己有危险时，丈夫还是想尽办法，不顾一切的来保护我。最后丈夫身受重伤，失去了记忆，可魔君听后却没有任何感觉，甚至觉得他能忘记你，说明你根本就不重要。就算他很爱你，但他的痛苦是你给他，所以不如趁机一别两宽，各自欢喜，放过你自己，也放过他好了。听到魔君的话，未知觉得说的有道理，自己应该好好想想要不要继续找下去。随后魔君为了让未知忘了先前的丈夫，便为他举行一场相亲会。魔族人想与未知喝杯酒，却被魔后挡下，便主动喝上一杯，岂料魔族人叫魔后再来一杯，剩下的我替魔后来喝。还是丈夫靠谱，这杯酒魔君为阿雅挡下了。阿雅感动不已，便对着魔君嘴巴啃了上去。这一切都被未知看在眼中。当魔君无意间看到未知的眼神时，脑海里却想起他和未知之前的往事，突然胸口一阵疼痛。未知想上前搀扶，可发现丈夫已经失去了记忆，而且还是别人的丈夫，于是他偷偷的离开了。魔君看着魔后，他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胸口痛。天帝为了得到永生，他不惜使用天界禁术进入儿子元神中，将他重伤，霸占了儿子元神之位，占用了他的身体。随后他走出冰境，为了不让大家知道自己是天帝，他用法术封印了冰境，不让天后知道真相，说天帝临终前将位置传给了自己。之后他想拿到赤霄剑斩杀凤凰，岂料赤霄剑根本就不听他的话，直接划伤了他的手掌。天帝为了掌控三界，他将凤凰带上了天庭，准备封凤凰为天后。可颜月现在的一言一行让凤凰觉得他是另外一个人，
人。他为了不让世人知道自己是前任天帝，便解除封印，进入了冰境里，亲手毁掉了自己的肉身。而由于天后每天给天帝输送灵力，结果导致天帝也能使用时光法术，他进入了时光尘埃中，在里面他找到了当年自己与妻子的对话。原来仙人总有腐朽而死的那一天，唯有得到凤凰的花容才能永世不死。由于妻子放了凤凰一马，天帝却用剑亲手杀了自己妻子，然后用妻子的元神做阵眼，修复他们天界的窟窿，接着对外谎称西彩上仙为了斩杀凤凰散尽了修为，用自己元神修复结界。而现在的天帝，他取下了西彩上仙的一丝元神，然后来到颜月的元神旁，用西彩上仙的元神碎片固定了颜月的元神，让颜月对肉身彻底失去了意识，而天帝他就能轻松地驾驭赤霄剑，以此来斩杀凤凰。这天雨神颜洛来找颜月商量事情，说天后想进冰境里祭拜，可遭到颜月的拒绝，因为他现在是天界的天帝。这时颜洛看见颜月的手竟然受伤了，前几日练剑不小心擦伤了手而已，剑痕分明是赤霄剑所伤，可赤霄剑灵性天成，是绝不会误伤自己主人。这时他又想起未知说的话，我想请问一下二位，天界有没有什么法术可以改变一个人的性情？没有。颜洛怀疑他的身份，便用法术在颜月身上窥探了一番，不看不知道，一看就吓一跳，他竟然是自己的父亲天帝。颜洛这才知道天帝竟然用禁术夺舍霸占了颜月的身体，而颜月的元神已经被天帝压制。随后天帝挣脱了颜洛的束缚，而凤凰在学习符文时发现盒子里的符文在消失，便赶忙去找雨神颜洛讨论符文的事情，恰巧这一幕被叶儿看见。而天帝为了不让世人知道自己身份，他竟然用灵力手刃了自己的儿子，恰巧这一幕被未知看见，未知这才知道他不是自己的丈夫颜月。可这一幕被天帝看见，他决定现在就杀了凤凰。由于雨神颜洛死亡，瀛洲的树枯萎，他种的菜也全部凋谢，大桃便上天去找颜洛，而凤凰当场被天帝拦下。这时一道紫光飞来击中了颜月，一位神秘人当场将未知救走了。天帝施展法术解开神秘人的幻术，这时他听见天界有人呼叫雨神大人，于是他来到天庭。大桃看到雨神大人已经死亡，立刻秒懂是颜月杀了雨神大人，大桃便想逃离，可他怎能逃得过天帝的手掌，他一把勒住大桃的脖子，然后重重地将他摔倒在地，接着使用灵力当场将大桃击杀，而大桃瞬间变回了真身。天帝为了永生不死，他丧心病狂霸占了自己大儿子身体，小儿子无意间发现了秘密，他却亲手手刃了雨神颜洛。不仅如此，就连万年前天帝为了修复天界结界，他杀了自己妻子西彩上仙，用他的元神修复了结界，还对外声称是凤凰害西彩上仙而死。就连雨神颜洛旗下的大桃也被天帝用仙术直接打回了原形，而凤凰也差点惨遭天帝毒手，幸好穆老及时相助将凤凰救走。穆老告诉凤凰，要想改变现在的局面，只有凤凰体内的花容才能唤醒年月，而因为穆老没有选择和凤凰交易，亲手破坏了这里的规矩，紫华书阁就要塌陷了。妖境内，因为妖境有了凤凰的凤尾，他们繁衍后代的命运终于改变，小狐狸竟怀上了小狼狗的孩子。而让他们不知道的是，他们的灾难即将来临。天帝来到妖境中，看着凤凰蛋，他要亲手铲除凤凰的儿子，可天帝忘了凤凰蛋有凤凰之力，他根本就伤害不了。突然一道光出现在他们面前，于是立即闪现了过去，竟发现是颜月。而天帝二话不说，直接用仙术杀了小狐狸。小狼狗赶紧上前搀扶，发现小狐狸肚子里的孩子没有了。而天帝用六亲不认的眼神看着他们，接着消失在了空中。这时凤凰跑了过来，小狼狗告诉凤凰这是颜月做的。凤凰告诉他，颜月杀了颜洛，是颜月一路追自己回来的。不对，他不是颜月。接着小狐狸就去领盒饭了。而在天界，天帝为了摆脱自己杀了儿子，竟在天后面前说是凤凰杀了雨神颜洛。碧儿当时也的确看到未知去找颜洛，天后当场下令叫未知上天，让他道出事情真相。可当叶儿看到大桃的真身，并留下他送给自己相思豆，他决定一定要找出真凶。于是他来到时光尘埃处，想用法术进去，结果被封印弹了回去。碧儿便马不停蹄来找天后，告诉他有人在时光尘埃里加了强大封印。究竟为何要再次违反天规，执意进入时光尘埃？因为他想查出大桃所知道的真相。于是天后将叶儿带到时光尘埃处，今天就算违背天规，他都要查出自己儿子与神颜洛到底是谁所杀。他将叶儿带到时光尘埃中，天后找到颜月的记忆，天帝竟为了永生不死，竟使用天界禁术夺舍霸占了颜月的身体。之后他又找到颜洛的记忆，发现他的儿子竟是天帝所杀，这把天后吓得差点晕过去，还好叶儿在一旁扶住了他。之后天后带着叶儿来到外面后，可天后的头发已白，因为天后触犯了天规，所以这是惩罚。他叫叶儿赶紧离开这里，因为这里实在太危险了。而妖王觉得天界蠢蠢欲动，他觉得妖精不能再逃避了。妖王将自己的位置传给了小狼狗，让小狼狗整兵支援凤凰，而凤凰也在魔族起兵，准备攻向天界，不为扩展，不为霸业，只为求颜洛被杀的真相。天帝为了能长生不死，他竟霸占了大儿子身体颜月，杀害了自己小儿子颜洛，还率领10万天兵攻击魔界，这一切都是想得到凤凰体内的花容。而如今凤凰也知道他不是自己丈夫，便向他发起攻击，两人比拼灵力大打出手，可丧心病狂的天帝竟把战祸引到人间。
妖精受到了炮火攻击，可凤凰早就有准备。而伊尔也看到了这一幕，仙魔大战要开始了，而顾城也受到了炮火攻击。幸好凤凰在大战之前，他已在城中布下了符文防御法阵保护百姓。天帝见自己的计谋没有得逞，便召唤出赤霄剑，凤凰也随即变出一把宝剑，两人一触激发大大出手。本来两人凭借仙力打成了平手，可卑鄙的天帝竟使用天雷法阵向凤凰攻了过去。幸好小狼狗冲出来为凤凰挡住一击，经过三分钟后，天帝加大马力，直接将小狼狗击倒在地。虽然他很想杀了颜月给小狐狸报仇，可导演认为他实力不允许，最后小狼狗晕了过去。这时天兵与魔族人开启大战，而凤凰亮出自己真身，与天帝血战到底。由于天帝手中的赤霄剑是凤凰的克星，凤凰被天帝打得不敢靠近，可卑鄙的天帝竟然使用时空族人的法术，将所有人都定在原地。这时天后在时光尘埃中，他来到之前自己带儿子的场景，用时空法术将他们定在原地，自己上了之前的身体。而天帝向凤凰发起了杀招，可最后发现他的赤霄剑定在了原地。天后将洛儿带到天帝杀西彩上仙的场景，他将天帝的剑没收，然后使用时空法术让天帝和西彩上仙醒来。这时小雨神洛儿向天帝跑来，瞬间唤醒了天帝的善念，而天帝的内心正在发生变化。凤凰这才知道是天帝占据了颜月的身体。这时他想起穆老说的话，你想清楚了，花容离体，凤凰陨落。凤凰花容离体进入了颜月身体中，随后花容进入天地元神中，颜月瞬间感觉体内大爆发，而体内天地的元神当场灭亡。颜月解开了禁锢，回到了自己身体，可此时凤凰却晕了过去。颜月赶忙去接住凤凰，魔界与天界手中的兵器都消失不见。半年后，伊儿继承了天地之位，这也是第一个女天地。她当场下令，从今以后三界之事都不再由一人独断，在座的每一个人都有责任为三界的安定献计献策，此为三界共治。而在妖境中，凤凰蛋破壳而出，变成一只小小的凤凰，他的呼喊声音将他的母亲为之叫醒，而颜月一直在他身边陪伴。为了凤凰，他花容离体，放弃了自己永生的机会，愿意和凤凰度过余生万年。花容进入了时光尘埃中，改变了他们几生的往事。第一世，颜月刚刚没有击杀凤凰，而是和凤凰在魔界举行大婚，过着幸福的生活。第二世，他还是与凤凰在白鹿学园相遇，最后他在魔界也没有击杀凤凰，而是在桃源村和凤凰过着没羞没臊的生活。第三世，颜月也没有在天界和凤凰决战，凤凰也没有看见陈岩杀自己父亲，也没有因此而伤心，凤凰血脉也没有觉醒，而是和陈岩成婚。他没有选择迷晕凤凰，而是选择和凤凰白头偕老。